今天这部影片会让你直观的理解交流电、直流电差在哪是什么。你有没有想过，你家墙上插座里的电，如果把电流画出来，会长什么样子？答案可能会有点出乎你的意料，它不是一条稳稳往前的直线，而是一条上上下下不断起伏的波浪，而且这条波浪1秒钟之内要来回掉头整整60次。也就是说，插座里的电根本不是往一个方向溜，它是在前后反复横跳的。这就很奇怪了，电为什么要长成一条波浪，而不是一条直线？在开始之前，我们要先把2个名字讲清楚。有一种电画出来是平平的一条直线，电子从头到尾只往同一个方向溜，就像是一条单向的水流，水一路往下游。这种电我们叫它直流电，英文是 DC。你手上的电池、手机还有行动电源里面用的都是它，而另一种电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那条波浪，电子没有真的跑到哪去，只是原地被前后推来推去，方向不断交替变换。这种电我们叫它交流电，英文是 AC。墙上的插座送来的就是它。好，名字有了，真正的问题来了。为什么交流电会是一条波浪的形状呢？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得先问这条波浪到底是从哪里生出来的？答案就在发电机里面。不管是水力、火力还是核能发电，你可能以为它们差很多，它们其实做的都是同一件事：烧开水，或是用水的力量去推动一个大的涡轮，让它不停地转。没错，发电的本质就是想办法让一个东西转起来。可是光是转，又怎么会生出电来呢？这就要回到我们之前讲过的电子感应。在发电机的里面有一圈线圈，被放在磁铁的中间，磁铁和磁铁中间布满了看不到的磁力线。当这个线圈开始旋转，它就会不断的去切过这些磁力线，而只要线圈切过磁力线，它里面就会感应出电。这就是发电机的发电方式。可是有一个很关键的地方，线圈在转一圈的过程中，它切磁力线的快慢其实一直在变。我们想象线圈转到某些角度，它刚好是横着，用最快的速度去切过磁力线，这个时候感应出来的电压最大。而当线圈转到另一些角度，它刚好是顺着磁力线滑过去，几乎没有切到。这个时候感应出来的电压就是0。发现了吗？线圈只是平顺的绕着一圈，但它切磁力线的多和少却是从0慢慢升到最大，再慢慢降回0。而且当线圈转到背面，它切磁力线的方向整个反了过来，感应出来的电也就跟着反向。所以线圈转一整圈，感应出来的电压就是先往上升到顶，再降回来，接着往反方向降到底，最后再回到0。我们把这个过程摊平在时间轴上，把它画出来，正好是一条平滑起伏的波浪。而这条波浪数学上有一个名字叫做正弦波。换句话说，所谓的正弦波其实就是旋转被摊平之后的样子。讲到这里，我们终于可以回答最一开始的那个问题了：为什么插座的电会一直掉头，会是一条波浪？因为它背后的发电机正在一圈一圈的不停旋转，线圈每转半圈，电就掉头一次，每转完一整圈就画出一个完整的波。而我们说台湾的电1秒钟掉头60次，其实就是在说发电机的那一端1秒钟转了60圈，而这个1秒几次就是频率。我们用一个单位来表示，叫做赫兹，所以台湾的电就是60赫兹。不过你可能马上又会有一个疑问，如果电流在一直掉头，一下往前一下又往后，那它送出去的电不就又被拉回来了吗？这样来来回回不是等于白做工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而它的答案会颠覆你的直觉。能量到底有没有被送出去，关键其实不是看电子往哪个方向跑，而是要看推动它的力量，也就是电压跟电流的方向是一致的。在交流电里，当电流往前，电压也刚好往前；当电流往后，电压也跟着往后。发现了吗？它们2个永远是同一个方向，推力和水流的方向一致，就代表它们一直在做功，一直在传递能量。你想象2个人在拉一把大锯子，你往前推，锯子在锯木头；你往后拉，锯子一样在锯木头，没有任何一下是白费的。所以交流电的来回不是缺点，这个不停的来回正是它能一直传递能量的方式。好，现在我们知道了交流电是旋转来的，也知道它的来回并不浪费。那接下来就要回到我们标题的那个问题了：为什么电力公司要用交流电而不用直流呢？
不管是手机还是电脑，最后几乎都要把电转成直流，那干脆从头到尾都用直流不就好了吗？这个想法很合理，但真正的关键是从发电厂到家这中间的路上，电要透过电线一路送过来。可是电线本身有电阻，电流只要一通过就会发热，会把电能损耗掉。而这些损耗是跟电流的平方成正比的，电流只要变成2倍，损耗就会暴增成4倍。那要怎么样减少损耗呢？答案是把电流压到越小越好。可是我们要送的电力是不能变的，电流越小，电压就得拉得非常高。这就是为什么电力公司在送电的时候，会用高达几十万伏特的超高电压，先把电流压到最小，把沿路的损耗压到最低，等到送到家的附近，再把电压降回来。而最关键的地方就在这里，要把电压一下子拉到这么高，一下子降回来，交流电做起来特别容易，直流电在以前却几乎办不到，这才是电力公司选择交流电真正的原因。而交流电这个能高压输电的优势，其实在100多年前就引发了一场大战——电流大战。时间回到100多年前，当电开始要走入每一个家庭的时候，出现了2派人马。一派是爱迪生，他主张用直流电；另一派则是特斯拉，还有支持他的商人西屋。他们主张用交流电，因为爱迪生的直流电有一个很大的麻烦，它的电压很难改变，所以送不远，电才通过几条街，就因为电线的损耗几乎被耗光了，所以它每隔一小段距离就得盖一座发电厂。而特斯拉的交流电最厉害的地方就是它的电压可以被轻松的变高变低，送电的时候先把电压拉得非常高，就能一口气送到很远的地方，到了家附近再把电压降回来。为了打赢这场仗，两边用尽了各种手段，甚至还互相抹黑，拼命证明对方的电有多危险。但是到最后，因为交流电实在太适合长距离输电了，他赢了。从此，世界的电网几乎都建立在交流电上。你可以去看看一部电影，叫做《电流大战》。交流和直流其实从来就不是谁打败谁，而是各司其职。发电还有送电就是交流电，而到了需要精密用电的地方，再换直流电。好的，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订阅一下，让我们更快的达到1000个订阅。这里是电子大小事，我们下次再见。